做的是变压器的基磁电流与3次谐波。首先，我们先将我们示波器的电源接上我们的隔离变压器，然后再将我们示波器打开电源。先将我们的自由变压器接上电源后，从出入端输出一个端子电流正，然后这个接到我们的变压器负的地方，然后电流的正端要接上电压电流转换器的正端，然后电压电流转换器的输出负的地方要回到我们的正端。再来，我们要将电压电流转换器的输出接到我们的插动放大器，电压电流转换器的正端接到我们插动放大器的正端，然后零伏的位置接到我们插动放大器的负端。再来是我们电压的部分。正的部分接到我们的插动放大器，另一头接到我们变压器正端，再来将负的部分接上我们插动放大器的负端，再接到我们的变压器的负端。再来，我们要将我们的插动放大器连接到我们的示波器。首先，我们先连接电流的部分。再来连接我们电压的部分。再来，我们将电压电流转换器还有插动放大器的开关打开，然后转动我们的自由变压器，先转到10%的位置，看我们电压电流的波形，再转动到50%的位置，再观测我们电压跟电流的波形，再转到100的位置，观测我们电压电流的波形。首先，我们先让我们3项电源接到我们变压器的正端，再来，我们将第3个3项电源的接头接到我们电压电流转换器的正端，电压电流转换器的负端再接到我们的变压器。再将插动放大器的正端及负端个别接上我们其中2个变压器的正端，这样就可以量测我们 YY 接3次谐波的观测了。再来，我们将3项电源打开，就可以观测我们 YY 接的波形。现在可以看我们的示波器波形，上电压有非常明显的3次谐波。接下来2次侧接上负载。接上了负载的2次侧上电压也是有明显的3次谐波。现在要测1次侧的线电流电压波形。这个线电流有3次谐波。现在要测2次侧的线电压环路电流波形。
可以看到环路电流有3次斜坡。